他怎么不好？你先跟我说。就是咳嗽，现在5岁半了嘛。5岁半，那他一直在咳吗？对，他是8个月开始有咳嗽，然后去医院检查是支气管炎，之后半年一咳，后面之后开始，反正1年之中反正有3个季度在咳嗽。他有痰吗？刚开始有痰，现在好像就是干咳那种。哦，这叫打呼噜吗？最近1年就打呼噜。吃东西好不好？不好。睡眠呢？也不好。也不好。醒了是吗？我看到了边上。醒了。哎，太好了，你让他伸舌头，我看一下，吐舌头，看到了，行了。爱吃肉。吃肉。青菜少吧？就菜不吃，直接接到碗里。他吃菜他就吐了。吃肉不吐。他嘴里有味儿吗？有。有味儿。大便干吗？他上厕所特别吃力。哦，我跟你讲啊，他这个吧，还是属于肺胃里边有火，肺胃里边有火，他那个热量高的食物太多了，所以他上火了。之所以就是说他这个咳嗽老是持续不断的，是因为他这点火没有清，不但没有清，而且在逐渐的在往里头添加，在添柴，你知道吗？这个添的是什么柴？就是肉，热量太高了，所以你呢别给它太多，控制一下。我给你开点中药，咱们吃一段吧，好吗？